你以为打呼是小事，其实身体可能在悄悄缺氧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们来讲一讲睡眠打呼噜的问题了。根据数据的统计啊，大约有40%的男人，有20%的女人睡觉会打呼。我跟各位说啊，我念小学的时候，我在4楼房间里面睡觉打呼的时候，1楼马路上走路的人是可以听得见的。我绝不骗你们哈，我自己是一个打呼很严重的人。我哥哥跟我睡在同一个房间里面，他从来没有把我赶走过，你们可以想象到他有多爱我。我记得我刚刚出来打工，跟其他的同事住在同一间宿舍，我每天夜班呢，半夜1、2点我才回到宿舍去睡觉。我那些同事告诉我说，他们要赶在我回去之前全部都进入熟睡状态，如果不是的话，一整晚他们都不用睡了。我的打呼是这么的严重的，直到我在37、8岁的时候，我有一次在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问我睡眠好不好，我说我睡眠非常好啊，我头还没有碰到枕头，我说我就睡着了，我的睡眠就这么好。医生摇摇头，医生说这样不正常啊，他说正常的人睡到床上了以后，大概需要5分钟到10分钟的时间呢，然后呢进入入睡的状态了。你头都还没有撞到枕头你就睡着了，他说这个可能是有问题的。所以当时医生呢就送我到了一个睡眠实验室啊，睡眠实验室里面有专科的睡眠科的医生呢，给了我一个小型的电脑，叫我带回家。睡觉的时候手指头夹了一个像血氧器的一样东西，夹到手指头上，然后呢把小电脑放在边上，监测为整夜的睡眠。第二天带回诊所里面去给医生，电脑上面打开来一看，医生告诉我说你有非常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是当时我第一次听到这个病的名词啊，非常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因为有这个毛病的人自己平时不知道，睡在你旁边的伴侣呢，他只知道你打呼很严重。我记得以前呢，我太太就会提醒我说好可怕，听你半夜打呼，有的时候突然之间不呼吸了，等到憋了好久，突然之间呼了一口气出来，我们知道不知道的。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的前提是打呼很严重啊，所以如果你打呼很严重的话，你是需要高度怀疑这件事情的。我们先从最简单的打呼的问题先探讨起啊。其实打呼这个东西啊，它就是我们呼吸道比较狭窄。那呼吸道狭窄，比方说我们鼻腔堵塞、咽喉肥厚，或者是睡着的时候舌头后坠，或者是喉部的肌肉的松弛，都可能导致呼吸道被压扁了以后，呼吸的时候这个呼吸道在一起互相震动，引起打呼的现象了。这种问题呢，如果说再加上你肥胖，再加上你胰岛素抵抗，如果你还喜欢喝酒，这样的情况，你睡着了以后，你的肌肉啊更加的松弛，然后打呼的现象就会更严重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打呼还是一件正常的事情啊。但是如果说你打呼很严重，你白天睡醒了以后，你感觉到好像你没睡觉一样，然后夜里头呢，你有一种憋醒的感觉，然后呢血压又高。我跟你们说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呢，你自己不知道，但是你夜里头会醒来。我以前就经常夜里头突然醒来，心跳非常快，自己喘得很厉害，然后醒来了以后感觉自己好像惊醒了。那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呢，嘴里面干得不得了，因为那时候你在用嘴呼吸啊，空气来的时候，呼吸道打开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嘴里面是干的。你知道干到什么程度吗？我想要咽口水的时候，我口腔里面的皮肤都会粘在一起，这么干的。我当时就是白天开车，突然之间自己在打瞌睡，眼睛一张开在对面车道上，自己都不知道。开车对了红绿灯，红灯停下来了，等一会儿我睡着了，后面车按喇叭了，我才知道已经变绿灯了，是这种状态。各位，那是很危险的。所以如果你或者是你的伴侣打呼很严重的话，你们是需要考虑这个问题的，彻底解决这个问题。各位，你不一定要等到有呼吸中止症才来解决这个问题，因为打呼确实是会影响自己的睡眠质量，也会影响你的伴侣的睡眠质量的。我自己很清楚的，当时医生给我的处方就是用睡眠呼吸机。有很多人啊，一听到睡眠呼吸机就很排斥哈。我当时是中性的，因为我的睡眠状况实在太差了。我买了呼吸机以后，回到家里面第一个晚上睡觉带了呼吸机，一如既往的倒到枕头上就睡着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一觉睡到第二天天亮，而且第二天天亮的时候，我把呼吸机摘下来的时候，你知道我的感觉是什么吗？我都不记得睡过觉是这种感觉了。我一直以来睡醒了以后就是极度疲劳，拖了一双极度疲惫的脚起来继续工作的，一直以来都如此的。第一次带上呼吸机早上睡醒觉的时候，我简直就不相信原来睡过觉是这种感觉，我已经忘记了。所以如果说你有打呼噜很严重的现象，你不要排斥睡眠呼吸机可以带来的贡献。你说
戴了睡眠呼吸机会不会很难受？你把它调整好了以后，根本没感觉的，其实蛮舒服的。睡眠呼吸机，因为它持续不断的会有空气送到你的面罩里面来，会有一点空气簌簌簌那个声音啊，你仔细听那个声音反而很催眠呢，啊，然后呢，你戴上睡眠呼吸机以后你就没花样了。不管你脑子里面想的花样是什么，呼吸机戴上以后你就没有花样了，乖乖的睡觉了。所以说，不管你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只要打呼影响了你的睡眠质量，对你的健康带来的影响了，我都建议大家考虑睡眠呼吸机，可以给你的健康、给你的睡眠带来的贡献。